直播吧9月25日讯体育直播平台 DAZN 消息，面对罗马如今的困境，球员沙拉维表示多说无益，大家都需要承担起自己的责任。上周末罗马以0-2负于博洛尼亚队，球队连续五场比赛没能取得一胜。对此罗马球员沙拉维表示多说无益，行动最实际，我们都需要承担起自己的责任。所有上场比赛的球员都肩负着俱乐部的信任，我们有责任帮助球队走出困境。不要忘记，我们拥有一支强大的队伍，去年我们在欧冠的表现已经说明了一切。